好久没拍视频了，因为这段时间的话，身体不舒服啊，又这2天又感冒啊。这个香哥的维修视频呢，香哥呢好几天都没拍了啊。今天就是给大家特意分享一下这个如何辨别这个电机的好坏啊。今天呢刚好是给大家准备了2台这个电机，我们来测量它的阻值啊，来分辨出哪一个是启动要阻，哪一个是运转要阻，还有一个就是怎么样才这个判定这个电机为坏的啊。今天我刚好是准备了这么一好一坏啊，我们来做下对比，给大家讲解一下，看一看。好，就是这么松下的一个洗衣机的马达啊，刚好呢，这个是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老的啊，这个是新的啊。现在我已经把它转盘给已经翻过来了，咱们来看一下，对比一下来看一下这个好与坏的这个对比啊。我们来看一下这阻值，咱们来看，我们先来测这个好的啊。首先我们给它打到这个电阻档，因为像这种功率的话，洗衣机啊，它是在100多瓦啊，像这种就是180瓦的一个电机啊，180瓦的话，所以说它这个线圈的这个阻值呢还是比较少的，所以说我们只要打到这个电阻档一个通断档位就可以了。咱们来测一下，咱们从这里开始啊，1、2、3，我们它有3个接头，我们就是假设这个是公共的啊，公用的一端，我们来测一下其余的2端，我们就来试一下啊。好，咱们看到第一组阻值是23。好，我们来看第2组。好，第2组阻值呢是45，那这个阻值的话相差就很大啊。咱们来看一下这一组啊，这一组阻值呢就是24，那这一组呢它是23啊，这一组呢就是24，但是这里到这里呢，它是它的这个的2倍，那说明呢这个电机呢作为一个启动要阻啊和一个运转要阻呢它正常的话就像这样子，它是大概是启动要阻是运转要阻的2倍的阻值所以呢这个的话就是正常啊。咱们来看一下这个坏的啊。好，咱们呢也是从这边开始，我们来看第一组。第一组的话是12，第2组的话是16，咱们来看测这一组。第3组的话17，那说明像这个端子都测完了，但是这个阻值呢相差的很小。像这种的话，虽然是没有短路但是它这个可能是线圈与线圈之间就有这个杂间短路这个所以说这个电机就属于有问题的辨别电机的这个好坏呢，就分享到这里了，咱们下期视频见，拜拜。